据观察者网消息称，日前美国最高法院推翻罗素维德案，在该国引发政治风暴。关于堕胎权的争论席卷全美，纽约时报也认为，围绕堕胎权的争斗会被推到今年中期选举的中心。此时有人注意到，一个在两年前提出，而且属于少数能获得美国两党共识对抗中国的提案，至今都没有进展。6月26日，《华盛顿邮报》副主编、美国小说家大卫·伊格纳修斯发表专栏文章，批评无休止的拖延和政治角力让该法案的进程陷入混乱，称我们破碎的政治体系让美国几乎不可能开展竞争。他坦言，在美国深陷因控枪、堕胎权、调查国会山事件引发的多重政治混乱时，专注于半导体似乎有些奇怪，但上述那些大事没法靠国会的超党派合作解决，而半导体这种技术挑战可以。他呼吁拜登和国会应尽快通过相关法案，并将其形容为拜登展示自己能够让国会运作的最后机会。伊格纳修斯回忆道，两年前当美国两党参议员首次提到半导体立法时，他们将其形容为一条旧事良策。美国在设计和制造先进计算机芯片方面相对中国的优势正在削弱，为在这项关键技术上与中国竞争，得投入联邦研发资金，作为两党为数不多能够达成一致的议题之一。起初他的推进似乎势不可挡，参议员去年六月以68-32高票通过创新竞争法，不久参议院又通过了关于基础设施的法案，但奇怪的事情发生了，众议院在通过法案的事情上犹豫不决，拖延了8个月。但像他在基建方案上所做的一样，今年2月众议院最终通过了自己的版本，但与参议院的法案有很大不同。今年4月，一个由107名成员组成的大型委员会被用以协调两院法案，然后他直到5月才开会。民主党人不是不知道该法案的紧迫性，参议院小组主席、华盛顿州民主党参议员玛利亚·坎特维尔在开会时表示，我认为这是一个斯普特尼克时刻，美国人很清楚我们在创新方面落后了，我们不能冒进一步落后的风险。民主党出身的美国总统拜登也在今年5月表示，通过这个该死的法案然后发给我。然而拜登并没有能够调动在众议院占优势的民主党党团，也没能把他的行动口号变成现实。伊格纳修斯认为，该法案之所以如此难产，是因为两党都很清楚它受欢迎，通过的可能性也很高，所以就会想着附加一些自己的议程。拜登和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本应阻止这一议程，但他们没有。上周佩洛西和查克·舒默在一份联合声明中又表示，没有理由不让国会在7月通过这项法案。考虑到8月美国国会就要休会，留给民主党的时间已经不多。作者直言，法案的一拖再拖，除了惰性、无能和内讧之外，没有其他原因。